好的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这里是 CQ 的频道，欢迎大家。我们今天一起来分享一下这次 CBD 第3轮啊，我参赛的情况。那么这是一个败者组的决赛，对阵石膏王的拉希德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现在的情况。跳逆下轻脚抽到一个下盘，抽到一个下盘打了个插合，扫下段，下喷拳捅到了康啊！好，这几次距离都卡得不错啊，都是挥空了对面。好，后前虚晃，前走头带走，这个走位非常不错。好，一来空中变向漂亮，打防空啊，正好打到。好，EX 波强行推板压板，好的，这是个雀反啊。重拳还好没出大康啊，但是推板也推了一点，动了一下，想打旋风乱动，应该下中拳打不了了，没有送头，猜对，这次运气不错。2.1，一个是中拳带入 V7， 伤害晕值都很高。哦，中脚开飞成功，还好。这应该是个雀反，但是我没有抓好啊，机会。正向。好 ，VT 没有了，但是两边都没资源啊，这都是一样的，强行压一波。冲拳，好，耶个冲拳带走，对面乱动啊。好，继续来看第2场的情况。好，石膏王继续在挥拳呢。好，再是一个变向，打到一个冲拳。重拳大康的非常爽，还有压起身带推板，现在已经进板边了。拉希德的压板是非常的难受的。再打到大康，好，生死泽没有拆头，下路开飞，对面有力不能抢，这个是可以抢。拆头，这也没办法，生死泽打头泽，猜错就完蛋。Round 2 Fight。压板，好，一个冲拳推出去啊，推到了，不错，下冲拳打到一个前运气不错，还出了康，马上晕，怎么打？凹了啊，受不了了，压力太大，救到了，这个是蹲防没有处理好，拉前就 OK 了，逆向，绝反，哎呀，这个没有抓住机会，推反。还好后面没带那个正摇脚，就死了。冲拳确认单发 CA 带走啊，这把运气不错啊，确认到。Final round fight。前走头，2个前头，冲拳打康再升龙，中段再砸到，要一波带走的节奏啊，12秒。最后还有一下，看一下怎么打。下段打到非常迅速啊。好，那么这场赢了之后就跑到还有资格挑战胜者冠军啊！跪求点赞关注啊，谢谢大家。
下次再见。